重新来 ，X Pro 一杯上。Hello， 大家好，我是东来。前两天我们刚和肖全老师一起开箱了这台 vivo 最新款的 X Fold 3 Pro 大屏的折叠机，我也玩了好几天了，拍了一些样片，觉得这台手机确实是蛮有意思的，所以今天呢就找几个我自己觉得最有兴趣的地方和大家聊一下。首先第一个，我觉得这台手机真的是非常的轻，这台是 Pro 款，它都只有236克重，这个重量是比我们身边很多朋友用的这个苹果 iPhone 14 Pro Max 的240克都还要轻的，所以作为一台大屏的折叠手机，我觉得它这个重量真的是非常舒适。第二呢，就是我觉得这台手机呢，它非常的薄，它两边加起来以后的厚度，其实我觉得和一个普通的这种直板手机都没有太大的差别。我那天和一堆这种直板手机放了一排一起合影，放在旁边，真的我感觉毫无违和感，就你一眼看过去，你看不出来哪一台是一台大屏幕的折叠手机。它这么轻薄，但是一样非常的坚固。外屏采用了铠甲玻璃，背板采用了铠甲的背板，同时整台手机是支持 IPX8 级别的抗水，所以说是非常的放心。以前我们用这种折叠屏手机最担心的就是它的续航时间，毕竟这么大的一个屏幕。但是这一次呢，vivo 这一台最新款的手机呢，它用了最新的蓝海大电池，等效5700毫安时，再配合100瓦的这个快充，还有50瓦的这个无线充电，使用下来体验真的非常好。我就前天出去拍照，用这个手机拍了整整一下午，你像每一张照片它都得运算，还挺费电的。结果一直到天黑了，都还有61%的电，我当时都震惊了。看来这一台机器的续航确实不错。既然是叫 Pro 呢，那它的这个性能应该完全没有问题。这个呢，使用了最新骁龙8 3代，基本上就是拉到底。然后的话呢，16GB 的运行内存。我手里这台呢是一个1TB 的大容量的手机存储所以对我来说这个性能真的是非常的够用。我最关心呢，当然还是这台手机的影像能力。就以往的这个折叠机不爱用，除了太重之外，还有一个我就是觉得它的这个拍照的能力可能比这种直板的旗舰还是差了一口气。但是这次这个 Pro 款竟然敢叫 Pro 款，它的影像能力是确实不错。首先从配置来看，它的主摄是用了一个1.1/3英寸的，也算大底，虽然没有1英寸大，但是1.1/3英寸这块底已经非常的优秀。同时呢，也有一个潜望式的长焦，再配合一个超广角镜头这样的一个3摄的系统，同样也是和德国蔡司联合研发，上面也配上了这个 T 芯的镀膜，所以说它在一些色彩以及抗眩光这种光学表现上，我认为是非常的不错。除此以外呢，这台手机还搭载了这个 vivo 的自研影像芯片 V3，它可以实现4K 级别的这个电影视频效果，以及4K 的芯片级的夜视仪这个确实是非常的厉害。我这么久以来用的最多的手机呢，就是这一台 vivo 的 X100 Pro， 也算是目前的全家的影像旗舰。那么这一台折叠机呢，其实是完全传承了这台 X100 Pro 的基因。比如说这个全焦段的人像这个我真的太喜欢了，拍小姐姐特别的好用。然后呢，包括一些长焦悬日，一些很好的这种夜景拍摄，通通没有问题。前两天呢，我和朋友们专门带着这台手机出去拍了一些照片也找了一位模特小姐姐，我们拍了一些人像的样片，分享给大家。那么呢，可以看到这些人像样片，确实，首先第一个，肤色非常的出彩，皮肤的质感也是依旧在光滑的同时保留细节，毛孔都依旧清晰可见。那么不管它是在1倍、2倍、3倍这样的焦段拍人像，我觉得都非常的舒适。这个蔡司的模式我真的是特别喜欢。你拍人像的时候，就有非常丰富的蔡司镜头包给你选择，非常经典的 Panana、Distagon、Sona， 甚至还有一些电影镜头的效果。它的这个焦外光斑每一个效果都不一样。这个玩法实在是太多了。同时我还尝试了一些逆光人像，哇，确实厉害，不愧是逆光也清晰。这个人像的影像基因真的是深深的刻在这台手机里面。那除此之外呢，我也试了一下长焦悬日，拍了2张日落，非常的漂亮。然后我也用这台手机的长焦微距拍了一下手表，哇，这个细节我真的觉得太合适了，里面的各种细节、指针、刻度都清晰可见，并且它的这种景深、焦外虚化、虚实的感觉，我认为表现的也非常的好。
因为这台手机呢是个折叠屏手机，所以说在拍照的时候你有更多的玩法。首先你可以像我这样把它折叠起来，其实这边下面是可以取景的，这边就变成了一个非常稳定的云台一样的东西。那么你做一些长曝光或者低角度的拍摄会非常的方便。然后第二是什么呢？就是它的自拍，把屏幕折过来以后，你选到这个使用后置高清自拍，它就真的是可以用主摄来拍自己。除了这个拍照的体验呢，我觉得像这种折叠大屏手机啊，给我的新鲜感还是蛮足的。日常呢，你比如说就是看视频、看这个照片，还包括玩游戏，哇，那感觉真的是比这个小手机完全是两个世界。特别是我平时在玩一款这个竖屏的游戏啊，平时那个小屏幕上面看确实很一般，但是那天我把它切到这个大屏幕来看，哇，这个整个游戏体验真的是完全不一样。而且这台手机的配置，玩流畅的游戏、高清的游戏一点问题都没有。另外就是有一些日常的应用，我觉得完全是全新的体验。这次这台手机上有一个功能叫做轻折分屏，你只需要轻轻这样折一下手机，它就自动分屏了。那你可以说左边我比如看个微博，右边我还可以刷个小红书，这个体验特别好，两边一起看不碍事儿。然后呢，有一些专门针对大屏优化的一些 app， 比如说小红书，它的主屏幕你就可以完全根据自己的喜好，我可以只看4张，也可以看6张，我再缩小一点，我可以看到一个页面有8到12个内容，这个真的非常有意思，体验和小手机完全不一样。这个内屏是一个8英寸的大屏幕，这也是三星17屏幕在大折叠屏手机上的首发。我看了一下，效果是真的不错，色彩很准，亮度也够高，它的这个最高亮度能到4500尼特，所以你不管是在阳光下看照片，还是说看一个视频，都非常的清晰生动，很舒服。而且 vivo 的这个折叠有一个好的传统，就它的指纹解锁是外屏、内屏双指纹解锁，反应非常快，这个我觉得特别方便，比放在侧面的按键上什么的方便很多。所以这台手机我感觉就像官方所说的一样，那么强还那么轻，确实是一个非常轻薄的体验。但是在整体的性能，不管是娱乐性能、游戏性能，还是这个拍摄性能上，我觉得确实都是第一水准，非常让我惊喜的一款手机。我之前从来没有把一台折叠屏手机当成主力机，但我最近已经准备把这个数据从这个 X100 Pro 导到这一台啊，这个自家的传输真的非常快啊，就短短可能半个小时全部数据过去，所以我最近准备好好的用这台手机来当主力机了啊，真的是真香系列。好了，以上就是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了，也非常感谢大家耐心观看到这儿，我们下次再见。